的物件，叫做 input 的物件。那输出的话就是用 output 物件啊，所以相对的输入就是用 input 的物件。那你只要对它哈执行，就是对它呼叫 input 这个物件，啊，呼叫 input 这个物件，然后跟它讲说我要去读取一个整数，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我就可以把资料呢从我们的键盘上把它读进来，然后读进来之后再做相加的动作就好了。只是这边有特别跟你讲到说，你如果要像这样子的东西哈，因为都已经写好了，好，那在过去在那个 C 里面，如果我们要呼叫这种它已经写好的函数，我们要先把它做 include 的动作。但是在 Java 里面的话，它有一点点不一样，它是要先把它汇入，所以呢，你必须在前面这边你有看到，你如果要使用这个函数的话，你必须要先把它汇入。因此这边你要跟他讲说，我要用 import 这个关键字，我要去汇入一些 Java 的函数库进来，哦，那汇入之后你就可以用，可以用之后呢，那这边你就是跟他讲说我要 new 一个 scanner 什么，要去扫描东西，要去扫什么东西，要去扫键盘，他要去检查说去扫描键盘上面有没有资料被输入，好，那这个是一个我们等一下要用的物件。那我们先把它 new 这个字呢，你也要注意一下哈，哦。new 这个字呢，它是那个 C， new 这个字呢，它是那个 Java 的一个关键字，在 C 加加里面也是这样子。这是一个用来存取机体用的一个指令。那这个指令被执行之后呢，它就会去记忆体里面，哦，抓一个空间，那并且把这个空间配置给你自己制定的那个变数，就是 input。好，那所以以后呢，你在这个之后呢，你 input 这个变数就会得到一个记忆体空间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对这个记忆体空间做一些存取的动作。所以你看到后面这边，你对这个记忆体空间做什么？你对这个，你这应该说你对这个物件做什么？你对这个物件去执行，去执行 nest int 的这个方法。啊，这个方法是什么呢？这个方法就是去键盘上读一个字进来。好，那之后就把它相加。相加之后呢，把它相加之后我们做什么呢？我们就是用 out， 用 out 这个函数把它印出来。那为什么？那为什么？奇怪，那 system 点 out 这个东西，也就是说 system 这个物件，为什么我们在前面没有 input？ 为什么没有 input？ 因为哈，上次有讲过 ，C 加加有不是 C 加加，对不起 ，Java 它有一个常用的函数库叫做 LAN， 好，那个函数库哈，是因为太常用了，所以你如果没有 input， 它自动也会帮你 input， 所以那个有关 system 这个。这个物件底下的这些方法，其实已经哈，事件已经 input 进来了，所以你直接就可以用了。啊，后面这个你记得上次有跟你讲，回去记得看一下。啊，这个在做什么？像什么是套件？套件指的就是像 Java 点 util 点什么什么之类的东西，这个就是一个 package。那我们把它称为类这些套件，这些它有很多套件的啊，那这些套件我们也把它称为类别库了，或是 Java 的 API 了啊，所以你讲类别库 OK， 你讲 API 也是 OK， 都是一样的。好，那你要 input 的时候就是要 input 那些 API， 那 API 可以怎样？可以让你直接拿来用。好，那相关的说明你就看一下这边。那这个我就因为上次有讲过了，所以我就很快的跳过了。那有问题同学可以问我一下。那刚刚有讲说啊，有一个 system 为什么？刚刚讲到说，哎，我 system 为什么我没有 import 我就可以用？好，就是因为这个类别这个 API 哈，它已经在这个 Java 点，它是在 Java 点的 ANG 这个 API 里面。就是这个 API 是在 Java 的 NG 这个
函式库里面，啊，这个函式库。